好，大家早，我是大人嫂。今天是我们在北海道自驾行程的第3天。那我们现在要开车去织物湖啊。那织物湖有一个很特别的行程啊，哈，它就是又可以搭那个观光船体验。哈，它船有一些地方是在下面哦，好，它是有底层的哦。那可以看到鱼，水中湖中的鱼啊，很特别。希望我们可以搭到观光船。那边湖色很漂亮哦。好，那从我们现在住的这个札幌博野这边开车过去，将近有差不多1个小时的行程的路程。好，那现在就跟着我们一起开车前往织物湖。我们又来买咖啡了。那这一家超商啊 ，Sekomado 是北海道自有品牌哦，他们超商。那它是那个橘色的，然后外面是一只鸽子，我就说鸽子超商。我连续喝了3天呢，他们的咖啡好好喝哦。他们的 latte 是北海道鲜乳，超好喝。这样一杯哦 ，latte 热 latte 才140元日币。差不多30几元而已，小小一杯，但是超好喝，真的每天我们开车经过就来买 Sekomado 推荐给大家，要来买这热腾腾的 latte 咖啡，超好喝。我们来逛一逛这个 Sekomado， 那他们有很多这个农产品，好，其实我昨天有买青森苹果，超好吃的，还有香蕉也有买。你看他们的牛奶比较多品牌哎，真的北海道牛乳，跟我们在那个 Seven 啊，还有 Longson 看到的，还有全家看到的比较不一样。好，很多哦，还有他们热食便当，听说也很好吃，但是现在还没有到吃饭时间，我们就没有买。我们每天都来喝 Sekomado 的咖啡 latte， 超推。好，要继续开车前进织物湖。ありがとう。在哪？我们抵达织物湖了。那我们的导航啊，就设定这个织物湖的这个游客中心，好，就到了。好，那这边的话是有提供这个停车场，要收费停车场，一次是500日元，好，所以其实还蛮便宜的，就停一整天都可以哈。那我们刚刚从博野，札幌博野那边开车过来啊，开了1个小时的车程哈，走的是453国道，他们的453国道有点像我们的省道，然后沿路的景色非常美，有一度我觉得很像我们的北横，对，真的很美哦。然后刚刚最后一段已经快到这边游客中心的话，有差不多6-7公里是沿着湖面开，非常好开。然后重点是景色超美的，所以超值得。就开这个国道比较不用开高速公路，开这个他们就是他们的国道，好，真的我觉得比较赞。好，那我们要进去了，太好了，今天游览船有开，因为今天天气非常好。好，走，进去。
那我刚刚先去走了一圈这个织物湖，那我觉得这边对于台湾人来讲，当然名气没有洞爷湖那么大，但是我觉得这个织物湖真的很值得来。它跟洞爷湖不同的是，我觉得这边比较保留这个比较传统的一些，好，那你看它有一些建筑啊，一些店家，还有这边很像森林湖畔的感觉，它里面一大片森林哎，然后到处都有那个木质的椅子可以坐啊，很舒服。然后感觉比较幽静，嘿，真的，来就知道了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织物湖它的那个地图，好。你看它这中间，我们现在在的地方，这里是这个中央广场，这里就是一个很大型的公园，你就想到说这是公园，那公园旁边就有一个湖畔，后面整个都是湖畔。那我觉得说，我突然觉得跟洞爷湖很不一样的是，洞爷湖可能某部分是比较商业化，就有点像我们的那个礁溪温泉，它旁边又盖了很多大饭店啊，超豪华、超高级。当然那边也是非常漂亮，但是这边就比较淳朴。这边就都没有什么大饭店，这边比较乡下，好，那它比较淳朴，那一些店家啊，所以其实是两个是完全不一样的，都可以来，好，都来就有差别，好，我觉得这边，所以我们现在人在这里，现在在这边中央广场，那待会慢慢走到湖畔广场这边就是可以搭船的地方，我刚刚已经有先去预约12点20的票了，好，这边织物湖。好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铁桥，很值得拍的铁桥，3线铁桥。好，一大片森林，好，所以来这边就是看树、看海、看山都有。好，走，我们往前走。你看这一大片中央公园是不是很悠闲？就远处就看到有人席地而坐在这边野餐。好，你看全部都是森林呢，一大片公园在这边，哦，超舒服的。这个阳光洒下来，哦，在这边野餐其实真的蛮棒的。好，我们往前走。你看，在这边可以很清楚的看到织物湖，好，然后这边有它的介绍。那它跟洞爷湖其实都隶属于支笏洞爷国立公园，因为这里很大一片都是哈。那织物湖它是差不多4万年前也是火山喷发形成的美丽的湖泊。那这边的特色，它最大的特色是因为它的水质非常好，透明度很高。那所以它连续11年啊。有位居全日本第1甲级湖泊的水质第1名，好，就是还很神奇这边的湖泊。听说这边当地人都以这个湖泊就是很自豪，因为它水质非常干净，好，所以这个就是洞之湖啊，不，织物湖，织物湖，好，所以认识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即将要去搭船了，走。我刚刚有来拿了号码牌了，这是预约单，不是船票。他说叫我12点10分来这里买票。走。好，我们要来搭的这个观光船，就是在织物湖这边非常有名的。好，然后它是票价1个人成人是2000日币。好，那它是要看天气哦，天气好它才会发船啊。今天刚好有天气还蛮好的，但是他有跟我们说。因为下面的水质，它的特色就是你看，它下层可以看到下面，好，水底，好，也有看到鱼，好，因为这边的水质非常清澈，但是因为前几天有下雨，它只要下雨，下面会比较浑浊，所以他就先跟我们讲说，鱼可能看到一点点，好，没关系，反正都来了，至少有发船，
好，所以我们刚刚抽了号码牌，那现在要来买票了，而且都先给号码牌。你看这，这个都 OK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OK， 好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哦，来了来了，哇，要再来搭船了，观光船、游览船、游览船，走这样子这个平台啊，这里让我感觉到我们的日月潭也很像啊，你看，也是要走这样子啊，搭船。有没有很像？哎，也有天河船呢。它这边还有那个 SUP， 哦，还有独木舟，好像也有人在划独木舟。这边的水上就是活动还蛮多的。ありがとう。哎，谢谢。ありがとう。哦 ，OK，走，往下哦。走，往下。哎，我们平常搭的船都是要往上哎，你看这里超酷的，往下哦，可以坐这边。哎，有鱼了，有鱼哎，好多哦，很清澈啊。你看，简直是水族馆，哇，满的鱼，真的鱼，你看，哇。好多哦，所以这里水质真的超好的，你看那么多鱼，哇！那因为它启动之后啊，那刚刚有讲，我们搭船的时候，他跟我们说今天水质比较浊，所以比较开出来之后就没有看到鱼了。刚刚是比较上岸的时候，那边水很清澈，就看到鱼。所以它开出来游湖的时候啊，我们就上来楼上这个甲板这边看这个湖面的风光。鱼来了！我们到岸了，到了岸就看到鱼了。哇，好多鱼都跑过来！哇，鱼拜拜，我们要上去了。好，赞！上来了！ありがとう。怎么这？上来了！我们体验完观光船了30分钟的行程。我觉得是蛮棒的，真的是下面真的可以看到很清楚的鱼。应该这边啊，因为比较靠这边比较浅，比较浅，然后水比较清澈，那鱼都看得到。那湖中间那边，他说前几天下雨，水就比较浊，就看不到。那看不到的时候，上来1楼这边看这个湖面的风光，觉得超棒的，很值得推。一个人2000块门票而已啊，日币哦，所以很划算。哇，好棒，有搭到了。好，走，先去吃饭。好，我们要来吃午餐了。我们在这个织物湖这边看到，最热卖的就是这一家小吃。好，你看它是这个盐濑牧场直送的鲜奶哦。这个双麒麟，等一下一定要来吃一下。那它有很多这个炸物，可以在这边点，然后在里面内用。那我们来吃这个好了，看起来就好好吃哦。cream 哦 cream 哦 OK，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好，走，来吃，要来吃午餐了。好，那我刚刚买了，跟大家讲一下，这个是烤扇贝，好，这一串是烤扇贝，然后这个嘞是
cheese 马铃薯糕，cheese 马铃薯糕，cheese 马铃薯糕，好这个。然后啊，大安哥这个是和牛炸绞肉饼，黑毛和牛炸绞肉饼。好，那我的是这个扇贝奶油炸肉饼，扇贝奶油炸肉饼，这样才1650日币，300多块，哇，看起来好好吃哦。好，先来吃一下，来，哇，你看这个烤扇贝，看起来就おいしい。我先吃哦。哦，好好吃哦，很 Q 很甜。它那个扇贝，它那种烤的，但是不会硬。哦，好好吃哦，好甜美哦。然后吃一下这个 cheese 马铃薯饼，来打开一下，里面是，哦，它已经活在里面了。cheese 有加马铃薯，所以是会有 cheese 的感觉。我吃一下，软软的，好吃，这个好吃。你看 cheese 包附在里面，看。很像麻糬的感觉，这个好吃哎，鲜甜的，这个好吃啊。那我的扇贝 cheese 肉饼，好厚，吃一下，都好吃，我觉得都好吃哎。它外面酥酥的，里面很饱满，肉上吃下来还蛮不错的。好，这一家实在太好吃了，我们忍不住又再去买了，因为刚刚大仁哥的和牛被我吃到，我刚介绍这个其实就是和牛肉饼，好，这个好，然后。过来，我忍不住又买了一个这个马铃薯饼，啊，它就是我们的可乐饼，马铃薯。因为我刚刚是买那个加 cheese 的，这是没有加 cheese 的。然后我刚刚在家买的时候，在外面遇到一团台湾团刚到，然后那个导游很极力推荐这一家，他说这一家什么都好吃，还有冰淇淋一定要吃，好，他们的冰淇淋大家再来吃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赶快再来开吃 round two。好，我们现在在的地方呢是织物湖的游客中心。那一进来之后，就有2只很巨大的这个棕熊在迎接大家。那这是真的棕熊哦，是被捕获的时候后来做成的标本。好，它这边有写，它的体重是320公斤，体长是2.3公尺。哇，不能碰它，可以拍照。好，那这游客中心还有卖一些伴手礼啊，还有一些织物的一些资讯，还有啊，他介绍他的水池，还有鱼都在那边。好，移动式的水族箱，哦，在那边。好，那么逛一下。你看这个鱼缸这个样子，就很像我们刚刚在搭那个观光船，它底下我们看到的鱼，刚刚的鱼全部都是这个点点的这个叫做山池亚罗鱼，这个缸底下的船底下的就是这个，超多的，满满的都是这个鱼。它这就讲说这边的水质很好，所以都有这个鱼类这边。我们现在去走织物湖非常重要的地标，就是这个3线铁桥，红色桥。有没有觉得它很熟悉？我刚第一眼就觉得很像西螺大桥，结果刚大仁哥提醒我说啊，西螺大桥也是日本人建的，没错，好熟悉哦。
啊，铁桥。好，有这个铁桥。哎，独木舟是在这边呢。刚刚是独木舟没错，有很多人在那边。哇哇，这边什么都有，它还有这个快艇，也可以搭快艇。哇，好舒服哦！这路都很平哎，难怪我们刚遇到台湾来的旅客啊，那他们有带一个阿嬷是推轮椅的，都可以来这边玩，就都是平的，对。哇，从这个铁桥走下来啊，这有一条这个环湖步道，很舒服哦，可以沿着这个步道走。我们去走一下，现在刚好是。这是下午了，所以那个这个湖面都这样子嘞，闪亮闪亮，阳光洒下来，哦，跟早上的那个湖景又不一样。哇，这一段环湖步道其实短短的，但是很舒服哎。然后这个湖水真的超级清澈的，我沿路看这样子，真的都看到湖底下的那个石头，还有鱼。都看得到，然后你看这个湖，整个被群山包围，哇，又有天鹅船在那边，还有我们今天坐的这个观光船，还有那个独木舟都在这边，哇，好棒哦，超赞的，很舒服的地方，好。好美哦，这里我觉得跟洞爷湖都很棒哎，这两个地方都一定要来，因为其实距离还蛮近的，不同的景。哇，难怪台湾人最爱来北海道。我这2天真的遇到，简直忘记是在日本，以为是在台湾，都遇到台湾人。嗨，买到了，买到了，我们又回来这里买这个 No.1。他们第1名的这个岩濑牧场，岩濑牧场牛乳双麒麟耶，北海道双麒麟，每天都吃，狂吃，好吃看看啊、好吃好吃，真的好吃，好香啊，香浓醇，香浓醇，必买的人气第1名。他刚好好多人在那边排队哦，买这个北海道牛乳冰淇淋。啊，交车了，交车了，就走。好了，来验收一下我们的车。好，还车手续完成，只要3分钟。超快速的，然后这一次我们租了3天呐，哈，我们没有上高速公路，所以 ETC 没有扣到任何钱。好，然后我们这3天的里程数总共跑了392公里，哦，跑蛮长的嘞，蛮远的。好，但是加油哦，我们只加1次油，加油费只花了4728块日币，折合台币差不多1000元而已。所以这个 Toyota 车真的超省油的。然后我们这一次的租车的成本是27200日币，那加上加油的钱，这样折合台币总共花了7000块左右。其实也蛮省的，租车6000，然后油钱1000，这样3天，所以其实真的还蛮划算的哈。那我觉得说提醒大家，因为我们这次是直接在柜台，我们没有事先预约才租车。好，那如果你在台湾本来就决定要自驾的话，那记得都要登记，要有这个导航，要有中文设定导航、中文设定字，还有语音导航。因为我们这次它的语音没有中文的，所以我们都弄我们自己的 Google 导航。我觉得就这个提醒大家。还有，我觉得自驾就是要记得左边，就是要靠左车道，我们是左车道这样子。然后那个方向灯那个键盘，这个方向灯的
钮跟那个雨刷是跟我们台湾不一样，就这样子。我觉得差不多提醒这样子。好，我觉得在日本自驾蛮轻松的，推荐给大家。好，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了，拜拜。